怎么会有一个老太婆在偷船呢？你要去捕鱼啊？走，我带你体验看看2000万的船是什么样子。你真的会开吗？没错哦。开船不是都要有驾照吗？动力小船驾驶执照。超快的姐，船整个超晃的。姐，你为什么要学开船？来到这边，我可以很彻底的放松，享受自己打拼来的成果，但是还是要继续努力。你已经年过半百，你还努力什么？大家常说活到老学到老，让自己快乐更重要。我靠，你还缺干女儿吗？